咱们今天继续共同来学习下一首，嗯，第三册的内容，嗯，就是接的窍门啊。那么，咱们现在看,看这道题，这道题呢是黑先，嗯，题目是意图，水平是有断，也就是白棋现在刺过来了啊，黑棋该怎么下？手筋是单八，嗯，这手棋啊。 我第一次看到这样的棋的时候，是在这个安培基辉啊写的这个叫，呃新手，嗯是哎呀名字都忘了，那个是很多年以前的一本书，华夏出版社啊、嗯、曾经出版过这个书，嗯、呃、哎，是一个很不错的书啊。那这种挖是什么意思呢？假如你走这个，那我一走这个，嗯这样的话，你白棋得需要提一手，就等于说呢，我弃掉一个子啊，我先手在这联络了，嗯，然后我就可以一跳。 嗯这样争出个先手出来。那当他挖的时候，我走这个怎么样呢？这样的话呢，就是给对方留了一个断点，是吧？两侧有一个断点。那假如说白棋补一头，补这边，黑棋可以先搬一下，哎，再一压，这样呢，我间接补掉这个断点，这个头也唱了，是吧？这很不错的一个补法。嗯、呃。 当他接的时候啊，黑棋有没有白棋有没有可能挤在这里呢？遇到挤断。不过这个挤断实际上是对黑棋没什么影响反而是损空了，所以这个不好。除此之外呢，那白白棋有没有这个时候直接来冲的可能性呢？如果冲啊，可能就会像这样。 这个也是很损控啊，这都不好。如果没有发现这个手筋，就是单接的话呢，那白棋争的先手就正过来，这黑棋就不畅了，是吧？除此之外，那就是哎，看似这个也像是好棋，还争个先手，我不也跑了吗？可是这种下法啊，这个把人家脚撞得铁厚啊、嗯，这个不好。这道题啊，是黑先，题目叫做后续手段。 水平是上级，那么这个时候可以看到双方是正在纠缠在一起。呃，白棋这黑棋这里明显有被断的危险，但白棋本身也没活，所以哎、呃、非常混乱。看看这个时候黑棋应该怎么下呢？哎，这时候跳一个补是非常好的一手棋。那么这个跳补的意图是什么呢？ 因为我这个棋啊，不但补掉了这面的被对方冲断的可能性，同时我下的时候有尖，那我这口是尖。你说，比方说走这个，那我这个棋呢以后这一尖啊，你就得挡啊。好，我再一刺，哎，这个棋下面还有便宜啊、嗯，所以这个哎是一步间接补断的好棋。那这里到底这个局部看似有点松散，白棋有没有冲击的可能？比如走这个。 这一退，什么棋也没有，啊、嗯？如果没有看到这首棋，就是简单的就这么连，那白棋也做活，这个以后想刺这个是那个威力就小多了，嗯，这个不行。除此之外，走这个呢，那白棋就反过来来刺黑棋，变成这样。这样的话当然是不可接受了，是吧？这个被断开了。 还有就是所谓的直接点，直接点，那白棋就断了，是吧？这这不行。这道题是黑先，题目是两逆，啊，水平是上级。咱们看看这道题，黑棋应该怎么下呢？这单靠是好棋了。单靠的话，白棋打吃，我一场这一长，这这面也能连，这面也能连，所以这个是。 好棋是吧？哎，那这里面，当他走这个时候，有没有挖呢？挖的话，他一样，嗯，这个区别不大，嗯、这个时候，如果白棋这个叫什么苦肉计啊，走这个，这样来，这个劫、嗯，这个是个劫，但是呢，哎，黑棋跑这个，白棋要继续吃。 黑棋再提掉，那下到这儿呢？哎、呃，就是所谓万劫不盈了，就干脆下一手棋，黑棋就把它全提光，这是一个变化。那如果单长有什么区别没有？单长呢，问题就在哪儿呢？这场手棋交换很损，嗯，很损。然后再来靠，那白白棋也来挖，变成这样。这样的话呀，这个。 这个白棋的损失就比刚才那坨小很多、啊，是吧？再来看，假如单拐行不行？这这一看就不行，是、啊、吧？这不行。咱们再来看看这道题，这道题呢是黑先，嗯、呃，题目叫做急所，水平是上级。 日本人编书的一大特点就是，他经常是把一些内容啊，并不是说按照就是这个水平，我就定在这里了，是吧？你就只能做这一类的，他不是这样。他说你高低都可以啊，都能借鉴到。我觉得这样体力的编排也是非常灵活，也非常让大家能够开眼界，是吧？挺好的这个编排方式。好，咱们现在看看这道题，首先单点。 假如你接这个呢？哎，我这一团啊、嗯，我就先手把这个补掉了，因为以后我这个度过非常大呀。你你大概恐怕要吃我吧？啊、嗯，这是有这种可能性。那么还有就是走这个，你走这头我就顶这个，哎、下边我有冲出的可能性，这样我也是先手补断了，啊、嗯，这个、都挺好的、哎。然后大概就是这个变成这样了啊、嗯。那至于说你来断，那是不行的，是吧？这个断我就冲开了，这不好。那还有就是这愚蠢的补法，就这个。 这太蠢了，是吧？这个完全是单方收工。这道题呢是黑先，题目叫做整形，水平是中级。嗯，现在就是说，现在白棋长了一个，威胁着对方要冲断。那黑棋这时候应该怎么下呢？哎，这样飞补是一步不错的棋，啊。那如果他还坚持冲断，大概是这样，啊、嗯。 然后黑棋呢就补在这边，因为长是先手了，白棋大概要吃一手，这样黑棋再一跳就很成功了。嗯、如果说这个棋哎、呃、不这么下，双一个呢，双一个对方一飞，这个棋形还是嗯、呃、缺乏弹性，嗯这个不太好。这么补呢，这看似好像也不是可以吗？但是这个棋形太薄了。 以后呢，白棋要点是靠在这里，注意这个靠是好棋啊。这道题呢是黑先，题目叫做便宜补法。嗯，水平是初级，也就是到了官子阶段。现在先黑棋需要补断点，怎么补最合理？这里虎一个是好棋，那白棋。 打吃有没有棋？看一看，那没棋，那这个补就是最佳的，是吧？这样的话呢，把这头也补掉了。那你假如说不这么补呢，我就补这儿呢，那这一般又是先手，这个比较痛苦，是吧？还不能打，大概就这个样子，这个就损了不少。至于说这种下法就不存在了，这打吃的话就就完了，这棋不行了，这跑不掉，跑不掉。 哎，他就这个带响的，啊、嗯，带响。现在呢，这个棋啊，嗯，现在白棋刺过来了，嗯，现在问黑棋该如何补？这道题题目叫棍子，嗯，水平是上级，看怎么补。首先是，哎，靠一个是好棋，大概就这样。 至于说对方冲过来怎么办啊？他这可以走这个，可以打吃，可以冲下去。这样的话呢，这白棋就不行了，是吧？那当他靠的时候，我搬呢，这里有断，这个断白棋也不是什么好棋了，是吧？大概就这个样子。嗯这黑棋呢，再一补是吧？或者怎么补一个，在这补一个也可以。 这个就不错，那如果不下这个靠，就这么单不楞登一接，对方一跳，哎，这个机器人实在是太没有活力了。好，今天的内容呢就是这些，喜欢的朋友呢请点赞加关注。